这一定是我见到过最牛逼的暴雪融合。当阿克得知一场巨大的暴风雪即将席卷阿尔山时，他终于带着贝拉找到了他斥巨资藏在这片山林里的超级安全屋。进入小屋之后，他先放下了装备，然后就走了出去，来到了小屋的侧面，将这些干柴拿到了屋内。只要将壁炉点燃，屋内就会迅速的升温。此时外面的气温已经低于零下10度左右了。目前看，现在还是属于小雪的状态，但阿克知道巨大的暴风雪就快了。此时他内心无比兴奋，他现在需要准备出更多的柴火，为接下来的小屋生活提前做出准备。如果你所在的家乡已经超过1年没有见过大雪了，就在评论区吱一声，我看看是哪个地区下雪最少。这些大柴火加进壁炉之后，接下来的5个小时都不用担心壁炉。外面的雪开始变大，这场暴风雪的盛宴可能即将就要开始了。他来到了小屋旁边查看水箱，虽然这个水箱他做了加温的装置，但是由于外面的气温实在是太低了，出水口并不安全。修理好水箱出口之后，他将水管接入屋内，然后就和贝拉在雪地中玩耍。此时的贝拉好像感觉到了什么，他疯狂地向着小屋的方向跑去。暴风雪正式降临，差点被困在森林里的他用最快的速度艰难地回到了安全。回到小屋之后，阿克清理了身上的积雪，可能是刚才太过于紧张，疲惫感瞬间让他浑身乏力。现在的他只想躺下来闭眼休息。当大雪还未完全停止，一场大风又呼啸而来。现在外面的气温很低，而躲在安全小屋内的阿克已经紧闭上了所有的门窗。他非常喜欢这种感觉，外面狂风呼啸，他却在安全的小屋内准备着今天的晚餐。当所有的食材放入油锅中之后，再放入2根肉肠，肉肠的油脂融入到蔬菜里，而蔬菜在吸收油脂的同时，也将肉的香味完全激发了出来。紧接着，他给贝拉也准备好了荒野晚餐。他俩吃完之后，外面的风雪已经停止了。此时的森林，一切都显得格外的干净清新。阿克准备享受现在大自然带给他的宁静。他先为自己做了一杯俄式的咖啡，然后阿克端着杯子走了出去，看着外面的雪景，他找了一个地方坐了下来。此时就是他这段时间最为放松的状态，独自一人在阿尔山林中。此时没有工作中的琐碎事情，也不会有任何的突发事件打扰他。虽然身处森林雪山，但是他斥巨资打造的小木屋却能给他提供巨大的安全保护。回到温暖的小屋之后，他先查看了火炉的燃烧情况，紧接着又扔进了一块大柴火到壁炉。他并不知道现在是几点，不过在这里也不需要考虑时间了。此时外面冰天雪地，他打开了柔软的沙发，在没有任何噪音的环境下，他很快就睡着了。不过令他没有想到的是，森林的夜晚非常活跃，屋外的摄像头记录下至少有3波客人曾到访过他的安全屋门前。